裂了。啊，中间裂。它来就这样子了。来的时候就这样。全新鱼缸子母柜，木浆木条断裂，四个边跟底部都有钉枪打得洞。柜子里木板没贴皮，还有木工写的字。单层板，然后等一下哈。木架后方木板没钉好，凸一块，用的还是廉价三分板，跟水族缸中间没有保地龙保护钢体，也没防撞条。民众购买定制五尺鱼缸跟木柜，花了16800元，到货却是这样品质，真的气坏了。当下就觉得很不能接受，因为我花了这么多钱，你说定做，结果出来的设备是这样。不仅子母柜瑕疵一大堆，甚至买来的五尺鱼缸配备、马达、加热器、过滤系统都是四尺标准，加上小石头跟浪板，又花了15000多元，只因买到的却是刺激货。都没有人跟我联络，我要提起这个诉讼，跟消保官来做一个行政的救济。实际找到这间水族店，业者澄清不是拖时间、不负责，秀出通联记录，愿意重做一个新的。尽快就是一样，19号就是整个换一个新的给他。既然我们苏斯啊客人有提出要求啊 ，OK 给你5年保护。重做新的子母柜也愿意负责5年保护，只是民众花钱养鱼，砸3-4万买周边配备，品质超烂惨，真的是花钱买来一肚子气。记者纪博士高雄道。系统柜。